而灾区的复原工作以外呢，搜救任务也没有停歇。事故地点现在安排了怪手持续开挖，希望能够找出可能的生还者。UDNTV 的记者目前正在气爆灾损最严重的事故地点，现场最新情况立刻连线给记者尹志刚。志刚，请说。好的，主播，高雄前阵大气爆，目前已经有26人罹难，280人受伤，两人失联的惨剧。而目前记者所在的现场就是在气爆最严重的凯旋三路和二圣一路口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搜救人员正在用怪手来连夜开挖，试图寻找有没有其他的幸存者，所以救护车也在旁边待命。搜救人员派出了搜救犬，拿着生命探测仪寻找各种的可能性，不过现在还没有任何的发现。但是为了争取黄金72小时的救援时间，将会不中断的持续开挖。而为了因应气爆全力救灾，高雄市政府也宣布了前镇区和苓雅区明天还是停止上班上课一天。而对于罹难者家属，高雄市政府也宣布了要发放300万元，受伤住院者10万元的补助，而所有的医疗费用也将由市政府全部来负担。那以上是由记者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把镜头还给棚内主播。好，我们非常谢谢志刚，我们带来最新消息。